嗨，我是 Jessica， 这里是 Semi Sweet 半甜。看到眼前这些蛋糕，你可能会要问：嗨 ，Jessica， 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它们全部都是戚风蛋糕。这两天我用不同的方法、不同的配方，做了不下有15个的戚风蛋糕，因为我想要研究一下，在做戚风蛋糕的时候，到底哪一步会容易出错。戚风蛋糕作为一种最基本的蛋糕类型，我其实并没有 pay much attention， 并没有对他们做过多的关注，因为当初在学做的时候就没有碰到太大的困难，而且呢，在对比其他花样繁多、令人眼花缭乱的蛋糕时，戚风蛋糕是有一些其貌不扬的。但是呢，在我逛国内的网站时，我发现有相当多的一部分人在苦苦的追问，到底他们的戚风蛋糕错在哪里，为什么做不出来，这让我非常的感兴趣。于是呢，我就做了一下小小的调查研究，我发现，咦，简单背后是带有玄机的，貌似简单的每一步其实都有它的道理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戚风蛋糕背后的故事。现在的戚风蛋糕有无数种的配方和做法，比较讲究的 pastry chef， 他用的食材和原材料呢，有可能会有十几二十种。国内的朋友在做戚风蛋糕的时候，言必及均脂，很多朋友都提到均脂的配方，于是我去查了一下，我的评论是，它的配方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实用，应该适合国内的朋友来做。但是呢，我同时认为他犯了一个非常业余、非常低级的错误，他没有放盐。你可能会要抬眉毛，是的，做蛋糕、做甜点和做菜一样，都是要放盐的。人的舌头是五味的，就像一个五维的空间，而一个合格的 pastry chef 一定要利用一切的手段来调动、刺激食客的感官神经。没有盐的甜点，没有盐的蛋糕，就像是一个瞎子美人，美则美矣，则缺乏灵动。他做的东西非常的接地气，但是呢，我同时也要指出，在他的这个配方里，有这样一个非常严重的缺陷。那今天呢，我找了一个相对比较简单的配方，相对比较简单的做法，我们来看看我的这款戚风蛋糕是怎样做的。我们这款戚风蛋糕的原材料，我把它主要分成了三个部分。我们的整个制作过程说起来还是蛮简单的，那就是把第一部分的固体部分用筛子把它筛细，混合均匀，第二部分液体部分混在一起，倒入到第一部分中，把它们混成均匀的面浆，然后第三部分的蛋白进行打发，把它们打发起来之后加入到面浆中，用最简单的话就是一加上二再倒入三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看具体是怎样做的。首先我们把烤箱预热到350度，把8英寸的烤盘底上撒上不沾油，如果你没有不沾油的话，你可以用黄油、植物油来代替，然后垫上一层硅胶纸，这样可以有效地帮助我们把蛋糕从模具中取出，但是呢，四壁一定要干净的。我们把第一部分的固体部分全部过筛筛细，而我们第二部分的液体，我们只要把它们全部混在一起，稍微搅拌一下就可以。
现在我们把它倒进面粉里，我们只要等到面浆看似均匀，已经没有明显的结团存在时就行，因为我们并不想过度的混合这个面浆，那样的话产生的面筋太多，到最后烤出来的蛋糕就不会松。